现在你看到我们的黄金兄弟有什么感觉？啊，希望你们看到我们的进步，你们跟我们一样一起进步，谢谢。我们能够在2018年在那个金柱学这个时间里面创业电影，我们能够团圆，也跟你们一起团圆一下，好不好？然后就祝金柱快乐，祝金柱快乐。大家觉得这部电影真的很好看，可以介绍给你的朋友啊，亲朋的亲友，谢谢你们。我希望你们看完这一场以后，带你的爸爸妈妈，带你所有的朋友再来看一遍，好吗？好，哎，首先先问大家，感谢你们最感动。你死了，我最感动。你死了还是我死了？好惨啊！没礼貌，没礼貌。你骂我？对呀。我想问一下，我们以前20年前的部电影跟这部电影，我的名字。火山鸡，完了，广东话真的吧？对，火山鸡就是这个，没错。所以以后大家叫我就叫我火山鸡，火山鸡 ，OK， 火山鸡 ，OK， 谢谢。火山鸡，我们送的海报好吗？好。黄金兄弟在不在？我们今天那个。